Hello， 大家好，我是万。今天来跟大家分享的是全新的 iRobot J7 Plus， 这个算是 i7 Plus 的升级版。那上一代 i7 Plus 应该是3年前发表的，然后在台湾上市。全新的 J7 Plus 呢，有什么样的特别的地方？其实你从外观来看的话，两者之间最大的差异应该是在这顶部。原本在他回家的时候呢，会使用的是这个有一个圆圆的金属，有没有？透过这个圆圆的金属，然后感应回家。但是全新的 J7 Plus 呢，它在回家的时候会改成透过这个前镜头下面的这个感应器去扫描 QR code， 然后再回家。原本 iRobot 就是透过这个感应器，然后帮助它回家充电。那因为呢，这一次的 J7 Plus 呢，它是把感应模组改成在前方镜头下面，所以你可以看到它的高度呢，就是降低到了8.6公分，全机的高度也很明显的降低到了33.8公分。这个就是这两代最大的差异。那也因为这样子呢，所以它的这个设计会改成像这样子，比较有设计感的一点点。你可以看到它的集成盒看起来非常像马桶，它多了一个类似像标签的那种皮质掀盖的方式，然后让你去可以握住这个标签，然后掀盖。再来它的四边的部分的话是那种一条一条一条的设计，感觉会比较有设计感一点点。那整体的感觉就会更加的简约，放在家里。那在另外一方面就是说，它在底部的定位的部分，毛刷的设计全部都是跟 i7 一样的。这边有6组感应器，这种感应器叫做悬崖感应器。你这个机器只要离地面5公分以上，它就可以感应说，这里不能再前走了，会掉下去。除此之外呢，就是要特别跟大家讲一下这个前镜头。这个前镜头是储存 iRobot 云端的资料库，大概有超过10万笔。这个10万笔是拿来干嘛的呢？好比说你可能家里有电线，或者是狗狗的大便，尤其是狗狗的大便，就是以往扫地机器人如果碰到家里有猫狗的时候，你在启动扫地机器人，你就必须要先把猫狗关起来，不然的话，它在路边大便尿尿的话，那扫地机器人跟你的家都同时完蛋。但是呢，新版的这个 J7 Plus 最大的特色，它就是可以去辨识这种粪便或者是说电线。我刚刚看到的是，它的距离大概10公分左右的距离，它就可以清楚的辨识，而且避障。这个地方是我觉得还蛮强的，那也是跟其他扫地机器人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再来是电线，就是以往扫地机器人经过电线的时候，都防止缠绕。那我发现说它的底部的部分的话，虽然也是防止缠绕的设计，不过呢，因为它前面的这个镜头的关系，它可以清楚辨识说，这个地方是有耳机线或者是说电线，那它就可以直接绕开，完完全全不用去使用到缠绕的问题。我觉得在这一点的话，也是我觉得还蛮不错的地方。那在第3点的部分，就是这个资料库是会持续成长的。未来像是如果家里有地毯，或者是说，你有养猫狗，它就会不定时的去辨识说，这个地方是有地毯的，这个环境是有猫狗的。然后呢，它就会用 APP 的方式提醒你说，多久应该清洗一次。那这对于居家环境来说，能够在家里快要变脏了之前呢，提醒你说，可以启动扫地机器人。我觉得这一点的话，算是他们这个资料库建制的最大的价值。以上3点呢，就是这个 J7 Plus的最新的功能。总而言之，最大的价值就是在它这个前镜头的这个智慧辨识功能。那除此之外，就是他们还同时发表了 M6这个拖地机器人就是说，你在扫完地之后，这个拖地机器人呢也可以同时启动。它这个拖地机器人呢，同样也有悬崖感应器，它在拖地的过程当中，发现只要离地超过5公分，它就可以避免脱落。那在拖地之前，发现没有水之前呢，它会先后退一段距离，然后再去释放这个水，然后让这个拖地机器人往前面去拖地。我觉得这整体的设计是还蛮不错的，就是都有考虑到整个拖地的环境。那另外一点就是，相对以前都是这种 Y 字形或者说 V 字形的拖地的路径，他们改成直线的。
就是透过这种直线环绕的方式呢，来去让家里这个清洁的路径更干净。那当然了，这个拖地机器人并没有吸尘的功能，所以它不可能说一边拖地一边吸尘。但是也因为它专责在拖地，所以呢，它两边的毛拖呢是相对任何一款扫地机器人加拖地的功能的还要再大，还要更厚，所以它在清洁能力方面就会更好一些。好的，以上呢就是扫地机器人加拖地机器人的简单的介绍，跟大家分享。那如果之后有机会介绍机器，会再做一个深度的评测。也谢谢大家看到这边，我们下次见，拜拜。